今天大家比较关心的是座椅的问题，这个是第一个被发现，昨天失事的一架飞机里面的弹跳座椅，就是你可能在危机的时候，你就按电影是这样演的嘛，大家看过电影，没看过实际的话，你就按一个弹跳座椅，然后可能同时间飞行员会拉那个降落伞，可是问题是昨天没有发现降落伞，就发现了这个摔烂的座椅，所以昨天包括空军的记者会就开始检讨，哎，这个会不会 F5 系列的弹跳座椅根本有问题？同一时间，其实我们本来就已经要换掉这个座椅了，花了6亿嘛，我刚刚有讲买了什么样的型号，全部都出来了。请教郑浩，这两个新旧座椅比一比，到底有什么不一样？没有错，因为其实我们都知道，如果飞行发生了任何意外，能够救飞行员一命的就是这个弹射座椅。这个弹射座椅其实也都不断的在精进跟改朝换代。F 一用的是 C 型的改进型的弹射座椅，其实坦白说，就是前一代的弹射座椅。意思是这样子，它其实是有一定的弹射高度，它至少要维持600公尺以上，它弹射出去之后才可以再利用这种作用力跟反作用力把它的伞拉开来。Okay. 可问题是哦，现在也就是说我们现在主流的或者是我们即将买的这个马丁贝克的 MK16 的弹射座椅哦，坦白说它的特性叫做零高度跟零速度。什么叫零高度跟零速度？就是说即便你在极度接近地面，而且飞机也没有失速的情况之下，它都有自己把飞行员带离飞机而且张开伞的能力。讲一讲它上面其实是有一个类似于小火箭的状况，我甚至在网络上有看过一个视频，是 F18 大黄蜂的视频，这个大黄蜂其实他们在飞的时候，他在表演的过程中其实已经极度接近地面了，可在接近地面的过程中，他确实失去了他的速度，可是他弹出来之后，因为新协作都有配备他火箭，所以你可以看到是，你想想看，过去弹射座椅，你假设是斜的话，你人弹出来是不是就往地上走？你反而会让这个驾驶员陷入危险哦。可是像这种新型弹射座椅，它上面配有 火箭系统以及向量系统的时候，我看这人弹出来的时候，他是弹出来后直接往上，而且火箭系统把它带离高空一段时间后，伞再打开，所以它就安全降落。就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画面，你看它很清楚看到，就是说它在非常低的状况之下 ，F18 其实就遇到了乱流了。它遇到乱流的情况之下，它弹射过来的时候，它并不是直这样弹出去，因为旧型的它里面是有类似火药等等的东西。它弹出去，它其实只能你什么方向就什么方向。可是像新型的，它可以救大家一命，原因就是它弹出去的过程，它会旋转上去，维持一个正向的姿势，然后维持这样姿势之后呢，再把你的降落伞弹开之后，你就可以顺下来。所以你看为什么我们要急着帮 F1 的做的旧椅换呢？第一个，它在所谓的弹射的高度，它有个限制，大概600公尺左右。第二件事情是，它整个完成大概要7秒钟，就说从弹射出去啊，然后伞张开等等，整个要7秒钟。可坦白说，在这种状况，分秒必争啊。所以说，其实真的是就像我一开始讲，我们所有国军正在跟时间赛跑。我们能够早一点帮国军换装完成，我们国军就可以在更安全、更有信心的条件下执行任务。所以不管是我们跟中国两边，其实都在跟时间赛跑。我们现在其实坦白说不缺技术，我们也不缺盟友，我们真的是缺的就是时间。对啦，昨天。其实空军在记者会上面也有在讨论这个所谓座椅是不是有问题，来听一下空军怎么讲的。去年我们就把相关的需求，还有包含预算，还有全部的这个采购计划报到国防部，我们也寻商找到了可以立刻就不需要再做任何的修改，可以装用在 F 上的先进弹射椅。目前的进度是在国防部已经这个核准了相关的这个计划，那我们希望在这个月就能够把所有的这个计划完成，并且厂商成这个弹射座椅的厂商已经到台东基地针对 F5 型机进行现场的勘查，如果顺利的话，我们希望今年的年底或者明年快的话，就会有新的弹射椅可以交货。只是很遗憾的是，我们还来不及这个开始进行这个步骤就发生了今天的不幸的事件。我们规划采用的是世界最先进的马丁贝克弹射座椅。Mark 16。预算目前还在评估当中。F5 已经正在汰除了，所以我们大概会换多少，或者预期它可以用多久？我想这个目前 F5 的确有在汰除的规划，
啊，那我们会将这些这个新的这个弹射座椅放在 F5 上面，那后续我们会再检讨这个妥善运用这些新式的座椅在其他机种或系统上面。这个应该是 CA 是加拿大币吗？石峰劝说给所有的空军弟兄姐妹们加油，谢谢你。寂寞小凤梨说，求求大家拜托台湾的哥哥们姐姐们平安，希望潘飞官可以平安。对啦，然后没钱你也敢嚣张抖内75块说金金好美，可是你把我的金打错啦。但是来请教一下司令，因为刚刚空军的意思是说本来年底最快然后要换这个所谓全世界最先进的弹跳座椅，所以跟现在这一款比起来，我们可以减少事故的发生吗？是这样讲吗？会有，因为遭遇到紧急情况就要弹射跳伞，弹射跳伞会跟弹射座椅有关系。你有跳过吧？我没有跳过伞，因为我的紧急情况。有训练啊？我说训练的时候。训练的时候，我们训练没有，我们训练的时候脱翼伞，我们在左营的时候。所以跟实际发生的时候，你的那个那整个挑战。但是我们在这个冈山的时候，它的航空生理训练中心，它有这个弹射座椅，我们都做过。哦，那个弹射座椅，那个是模拟的，那不是真正的跳伞，它是在室内。瞬间弹射大概4G而已，它比真正的情况它要小很多。真正情况会比这个瞬间出来的时候，它的机力，变能力，对它机力，它的这个集聚度是很快的，很高的。那这个马丁贝克16这个弹射座椅哦，它还有一个新型改良型，新型改良型的，当你弹射出来的时候，你只要拉动弹射手柄的时候啊，有下弹射环，你拉射的时候呢，它会有个气囊出来把你头固定。你如果这样，它把你固定。哦，安全气囊类似这种。对，把你头固定，你头不会撞到其他，不会受伤。嗯，这是更进步的。但现在这个没有。现在这个是因为它新型的，它虽然是改良型的，但是它不是马丁贝克，不是马丁贝克的伞。现在我们所有的主力战机哦，包含 F16，包含幻象2000，包含 IDF，甚至包含空军官校所使用的 AT3教练机，对，现在的还有永鹰号的高教机，都是马丁贝克的逃生座椅，它就是最好的。那这个 F5 它是40年，它还是原来的吸构型的弹射座椅，它要靠手动把它座椅把这个椅子拉起来，拉起来之后压这个弹射手柄起爆器。哇，所以这个流程其实就要好几秒钟哎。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说，它没有办法收腿，马丁贝克会把你腿100公斤的力量，100公斤把你拉回来，你的腿在任何地方它都把你收回来，不然你如果弹射的时候前面有座舱罩有隔框撞到你腿就断掉了。哇。你腿忘了收，为什么？你处置的动作太多，你有没有把腿收回来？这是问题啊。但是马丁贝克没有问题，我把你腿拉回来，100公斤力量大不大？你再厉害，你腿还是被拉回来。OK， 那腿安全了。第二个，你头会不会歪来歪去？有，我两个气囊帮你充气，帮你也没办法左偏，没办法右偏。你头不会撞到任何东西，你这安全系数会不会提升？会啊。那刚才主持人提到，我们要跟时间赛跑，啊、要换这个马丁贝克。既然买了，那我们要尽快换。让飞行员在遭遇到紧急状况的时候还可以跳伞逃生，因为生命无价嘛，这个钱都是小事情，只要遇到生命的事情钱不重要，真的钱都是小事情。对，有飞行员他这样有保障，因为在台东飞 F5 的步行的这些飞行员都比较之前他是从空军官校刚毕业，还是很年轻的飞官，对，飞行经验不够嘛，他在训练，他的训练经验到达一定的层次之后再去飞幻象，再去飞F16 嘛，再去飞金国号战机嘛，它是这个样子的嘛，所以他们比较之前，它的风险就会比较高，风险比较高，我要给他更高的安全系数，给他做安全的保障，这是合理的、啊。Yeah. 所以更换这个座椅，我认为对飞行员来讲是个好消息。我再追问一下，因为刚刚在讨论每一次有 F5 系列失事的时候，都会讨论说是不是太过老旧，因为算一算。大概快要半世纪啦，50年，好，服役大概快要50年。可是同一型的飞机，包括西班牙也还在用，泰国也还在用，美军某一个某一些假想敌战队也都在用。所以换了那个全世界最厉害的弹射座椅之后，我们还是可以继续用吗？还是我们还是必须检讨它真的有老旧的问题？它用了42年，飞机毕竟是有点老旧，但是我们的后勤补给保修要加强。后勤的保修，因为有一些飞机它零件旧的话，它的现货市场买不到零件了，因为它不生产这个零件了。那你这个零件到期了，售期到了，你就翻修，那翻修再翻修，经过几次翻修之后，你的可靠度会下降。哦，对，是这个样子。那可靠度下降，它故障率会提高。那对飞行员来讲，之前的飞行员来讲是有风险存在。那我们希望新式的高教机永鹰号能够尽快拨给台东步训队来飞行使用，因为现在这个包含。韩国也 F5 还在对 F1 还在飞啊，这不是光 F5 是很好的飞机，因为它双发动机，对一个
之前的飞行员 来说，它是个非常容易驾驭，它的性能也非常的好，而且它又是双发动机，安全系数当然会也会提升了。只要维修得当，保养得当，按时进厂做周期检查，按期更换这些零件，我认为这个 F1 它没有问题，它 很好飞行的，因为很好的飞机、很好的飞机的。所以台湾的失事率真的有比较高吗？如果以同机型来说，同机型来看，因为就按照最近来看的话，可能是稍微高了一些。我认为我们在这个飞安的管控上面，我们可以更精进一层，我们可以检讨失事的噪音是哪些，对是哪些因素，是环境因素，还有科目的配当，还有飞行时间，还有这种资深跟之前的搭配，训练的空域适不适合跟这些之前的飞行员，能见度，还有对天气的掌握有没有很精准，我们都要全盘来做检讨，这样才能够避免这个不预期的这种飞安事件发生。我们可以做得到，因为很多事情只要我们肯努力把这些细节把它找出来，把问题给它做彻底的解决，我认为我们的飞安的系数可以提升。